大家好，我是国权修车。今天呢，咱们和大家分享一下电动车呢在骑行的时候呢，总会有不规则的电动车的碟刹异响。像遇到这样的情况，我们可能很多人呢去修理店都解决不了。那遇到这样的问题，如何正确的把它修好呢？接着呢，咱们呢一起来看一下。那我们首先看到这个电摩的电动车呢，就是有这样的情况。我们先来给大家测试一下前面的碟刹这种异响是否明显。我们首先呢，先把电动车的大支架支起来，然后呢，把大支架支起来后呢，转动这个轮胎，我们试一下。能听到吗？有蹭碟的声音，而且呢是不规则的情况下响，它并不是很规则，可能捏动碟刹以后就出现了这样的问题，可能在骑行的时候又没有了，总是感觉有一点噪音，骑行起来很不舒服。那遇到这种蹭碟的声音呢，别着急，大家呢去修理不了的情况下，我来教大家一招。像新车的话呢，通常呢是由于咱们的碟刹呢间隙过小，可能呢有左右不均衡的情况。而像这种旧电动车出现了碟刹呢有蹭碟的情况，或者说呢有异响的情况下，我们先准备2个扳手，把2颗固定螺丝拆掉，拿出上面的碟刹泵，先检查一下碟刹片上面呢是否有这种泥沙、有石子进到这里面。我们可以呢用气枪呢把它先吹理一下。如果说吹理完以后还有异响，那肯定不是这个地方，但是一定要注意里面不能有脏东西啊。然后第二种会导致电动车碟刹有蹭碟异响的情况，我来告诉你，很多旧电动车都是这样的，就是咱们的电动车这个支架能看到吗？根本不会动的。正常的这个支架呢是会左右晃动的，但是这个支架彻底锈死。用一个扳手将它敲击出来。这种情况呢，通常是这个橡皮套里面时间长了，它本身呢是有黄油的，时间长了这里面呢会导致有很干燥的情况。把上面干燥的这些脏东西呢给它处理掉，然后加入少量的黄油润滑脂，我们把它稍微的润滑一下，让这个支架装进去以后呢，左右呢是有晃动的间隙的。虽然说很小，但是必须要有。就这样放进来以后，能看到吗？左右很轻松的就能够摇晃才行。然后这边这一个呢也是。好，最后把这个支架放进来，能看到吗？在转动的时候呢，这个支架要能够左右晃动，那这种情况就已经修好了。最后来把这个碟刹片上面的脏东西吹理一下，我们装上试一下是否还有异响。清理好后，把电动车的碟刹泵我们给它装好，上紧螺丝，再来把电动车大支架支起来，我们转动一下电动车的碟刹，能听到吗？这种时候呢，就听不到这个碟刹的异响了，能看到吗？就轻松的修好了。好，咱们让车主骑行试一下效果怎么样？不行吗？有空。好了，那现在咱们的电动车的碟刹呢，如果在骑行几年以后出现了有异响的情况，该如何修理的方法呢，就教给大家了。如果呢大家有喜欢这个电动车与摩托车维修的，记得点赞关注一下，咱们下期视频再见。